你没事吧？哎，这人怎么了？碰瓷的吧？赶紧拍视频证明清白。谢谢。哎，走吧，走吧。怎么样？还好吗？怎么样？小姐，谢谢你的救命之恩。你对我有恩，你有什么心愿或者是想做的事儿吗？我都可以满足你。什么都可以吗？嗯。那如果是要你救命之恩以身相许呢？以身相许？这……我开玩笑的，谁愿意娶我这个瞎子呢？举手之劳，不必挂心。我愿意，我愿意。什么？救命之恩，我愿以身相许。好，那明天中午12点，腾龙酒店，我等你。好，我会准时赴约，带8抬大轿引你入门。通知下去，明日我叶家大喜，给我准备8抬大轿、百里红妆、龙纹喜帖，即刻加急饮之。要娶妻。明天的一切都安排好了，今晚是那对狗男女最后的狂欢，让我看看他们在做什么。亲爱的，一想到林若曦那个瞎子让我当了这么多年的小三，今天还带着人来抓我们车震的事情，我一想，心里就憋着一股子恶气。哎，那这样，明天在举行婚宴之前，咱们戏耍他一下，怎么样？咋戏耍？这个林若曦啊，她那么爱我，上赶着要嫁给我，我明天就告诉她，必须啊先做完3件事儿。哪3件事？这第一件事嘛，咱先准备一个桶，里边就装满咱们昨天车震掉进去那条河里的水。我要让他跪在里边，亲口说他错了。好呀，好呀。这第2件事嘛，我要让他亲手给你敬茶，喊你一声姐姐。我要告诉他，在这个家里你做大，他做小。亲爱的，你真坏，不过我喜欢。那第3件事呢？等他颜面尽失以后，我要在明天的现场当场宣布，让你继续替他走完婚宴的流程，来当这个新娘子。亲爱的，那如果林若曦不答应呢？轮得到他不答应吗？就他一个死瞎子，做什么都不方便。你呀，这是在帮他的大忙呢。亲爱的，你可真坏。不过我是真的喜欢。喜欢是吧？要我做那3件事情，江浩，你还没有那个资格。不过明天的婚礼现场，我一定要当众换新郎。哎，你们听说没？今天这新郎昨天和他表妹在车里不知道玩什么花样，直接就合起来了。真的假的？就是那江浩。哎呀，那新娘知道吗？新娘只是瞎又不聋，不过一个瞎子有人娶就不错了，估计也不敢出声吧。你们说话可小心着点。新郎江总接了首富的订单，现在可是首富跟前的红人儿。有请今天的新郎江浩先生和新娘林若曦女士。
口说说呗。今天是你大喜的日子，你昨儿个和苏婉晴有没有在河堤上车震，还掉进水里了？胡说八道！这婉晴啊，是我远方的表妹，昨天车掉河里，那就是个意外。你说昨天只是个意外？没错，就是因为你是个瞎子，搞不清楚状况，才搞得谣言满天飞。今天这一切，全都是因为你。因为我？就是因为你。现在全城的人都在笑话婉晴和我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还想继续和我结婚，必须要做3件事。3个条件。如果我不愿意呢？不做，不做就休想踏进我江家的门。到时候在婚礼现场，如果我悔婚，我看你和你的家人丢不丢得起这个脸。若曦，你知不知道你搞不清状况，搞得我现在名声有多差？林若曦啊，犯错就该受罚。来人！这是干什么？谁知道啊？这江总可是首富跟前的红人，想干什么都行啊。林若曦啊，这第1件事吧，你不是到处污蔑我和婉晴车震掉到河里了吗？来，这个桶里啊，装的就是那条河里的水。我现在要你啊，跪进去，为我们2个澄清，亲口说你错了。这是在羞辱新娘吧？江总看他不顺眼了？谁让新娘是个瞎子呢？还一心想着攀高枝呢。江总可是首富的人。林若曦啊，你要是现在立马跳进去，我对你污蔑我和婉晴的事情呢，可以一笔勾销。婚礼呢，我们也可以继续。不然的话，不然怎样？不然啊，我可是不会娶一个污蔑我的女人。哎呀，浩哥哥，你这样可太为难姐姐了。哎呀，真臭啊！浩哥哥，姐姐跳进去，这万一当场吐了怎么办呀？不过呢，他乱造谣，说我和你是那种关系，还造谣说我们俩在车上那什么才导致掉到水里的。这就是他应该受的惩罚。姐姐，我看你还是乖乖的跪进去，说我错了，不要让我们浩哥哥生气，否则没有你好处啊。太过分了！车震现场的河水逼人跳进去，这不是把新娘的脸往泥里踩吗？你谁啊？轮得到你对江总说3道4，说不定人家新娘就是愿意呢。姐姐啊，你还是识大体的嘛，那你就乖乖的跳进去吧。我看这脏水桶还是更适合你。我要杀了你这个死瞎子！有胆子你就试试。他不是蒙着眼的瞎子吗？我怎么刚才有种被他看了一眼的错觉，连心脏都差点不跳了。林若曦，你别太过分了，那可是我表妹，你怎么敢这样对她？我过分，你们让我跳脏水桶就不过分吗？江浩，这是你自找的。云小姐太不懂你了，怎么能欺负江总表妹呢？你个瞎子，能嫁给江总是多么大的幸运，居然这么不知足！你们怎么能这么说？明明是苏小姐先挑衅，江总也不该逼着林小姐跳脏水桶啊！她之前还救过江总呢。给我拿下去！林若曦，你别逼我当众殉妻！殉妻？我都没有嫁给你，你配吗？婚礼还没结束，为了保单再忍忍。浩哥哥，我不怪姐姐，她是因为眼睛不好误会我了。还是我们婉晴懂事。林若曦，虽然婉晴不计较，但以后你们是一家人，你必须要给她一个体面。
这婉晴啊，比你年纪大，你理应叫她一声姐姐。林若曦啊，这第2件事嘛，我要你亲手向她敬茶。从今以后，你们姐妹和睦，也好让大家看看我江浩的妻子懂尊卑。江总过分了，林小姐是新娘，怎会给表妹敬茶？分明是故意委屈她。我都叫了你这么多年的姐姐了，今天你先敬我一杯茶，然后再叫我一声姐姐，好不好啊？江浩，你这是在逼我做小。我可没有这个意思啊，我只是想教你怎么做人。你教我做人，你个白眼狼，没有这个资格。别给脸不要脸啊！我愿意娶你一个瞎子，那就是对你天大的恩赐，是你的福气。就是，不要惹我们浩哥哥生气。你一个瞎子，应该懂点事，不然的话就会孤寡一辈子，多可怜呢！啊！婉晴说的对，赶紧把茶敬了，少在这胡搅蛮缠。这杯茶还给你，江浩，我告诉你，从今天起，你羞辱我1分，我便还你10分。刚刚这杯茶只是刚开始，你欠我的，我会全部讨回来。林若曦，你竟然敢这么对我，你他妈活腻了是吧？这新娘也太不懂事了点。要说还是江总对她太好了，所以她欠收拾。你们胡说什么？江浩忘恩负义就该被教训。林小姐做得对，不该忍气吞声。闭嘴！林若曦，今天在这个场子上，你敢让我下不来台，我可以不和你计较。但你要是想继续嫁给我，你必须要答应我第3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我要让婉晴代替你走完婚礼的其余流程，而你只需要在下面睁大眼睛好好看着。这是我的婚礼，让我做台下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就凭你是个瞎子！就算是你的婚礼，走流程你走得明白吗？姐姐，你不用感谢我，因为你是个瞎子，帮助残疾人是应该的嘛。江总可真是贴心，这新娘还不满意，真是心里没点数，太欺负人了，我真是看不下去了。江浩，你可别忘了，林小姐的眼睛会瞎是因为你。闭嘴！我哪儿欺负她了？她林若曦都是个瞎子了，我还大发慈悲的娶她，我难道不够好吗？就是浩哥哥让我替他走完婚礼，因为他是个瞎子，也是为他好。我浩哥哥人多好呀！好，很好，你们这对奸夫淫妇一唱一和的，说的可真好听。我只是在陈述事实罢了。你要是想嫁给我，就必须答应我的条件。谁说我想嫁给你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就是，我给你的第3份礼物，就是我林若曦要当众休夫换新郎。这话是什么？休夫？就你一个瞎女人，我不娶你，谁会要你？你疯了吧你！不要以为我看不见就可以吃定我。我告诉你，我的新郎马上就到。林若曦，你少在这里装腔作势。这年头还有谁愿意要一个瞎子？就是，就算有人要你，那也只可能是瘸子、瞎子。比起我们浩哥哥呀，那只能说是一个在天上，一个在地下。的确是一个在天上，一个在地上，只不过是他在天上，而你们在泥巴里。疯了！我看这个瞎子呀，他就是受刺激太大，彻底疯了。可不是嘛，要不是疯了，怎么能说出这种话呢？啊！我林若曦说话向来算话。等时钟到12点的时候，我的新郎就会来娶我。我懒得听你在这废话。林若曦，你现在赶紧给我滚下台去，让我们婉晴替你走完婚礼的流程，否则的话……否则怎样？怎么样？你敢让我丢脸，我就敢让你丢命。好，那倒看看是谁先丢命。哎呀，浩哥哥，别跟他啰嗦了。既然他给脸不要脸，那我们也不用跟他客气了。姐妹们，上来搭把手，把这个瞎子给我丢下去！赶紧下去，婉晴也是为你好，一个瞎子就别在这丢人现眼了。老实点，
不然我们真把你扔下去，到时候你就是又瞎又瘸。放开我！我警告你们，别碰我，否则后果自负。哟，你个瞎子，还敢嘴硬！姐妹们，别啰嗦了，直接把他丢下去！放开我！自讨苦吃啊，林若曦，我愿意娶你，已经是你修了8辈子的福气，你就应该给我跪下。谁让你是个没人要的死瞎子？谁说他没人要？若曦，我来娶你了。你们找死吧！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没事，来了就好。今天在场欺负你的所有人，我都会要他们付出1000倍、10000倍的代价。哟，你这死瞎子从哪儿找的演员啊？还说要娶你，我怎么连彩礼都看不到啊？啊！我为若曦准备的彩礼，首先是星辰之泪钻石王冠，全球仅此一份；其次是全世界各地价值上亿豪宅，北上广深各2套，纽约、巴黎、伦敦各1套，还有叶氏集团10%的股份。哎，你拿点假珠宝，还有假房产证，就想糊弄我？你当我是傻子？这是我为他准备的最后一份彩礼，叶氏集团10%的股份，而我就是叶氏集团总裁叶晨。只有你这种井底之蛙，才会觉得我说的事情是假的。叶氏集团全球最顶尖的财团，这江浩跟他比，简直癞蛤蟆比天鹅啊！大家，我确定了，他呀就是个演员。你们呀都好好动动脑子。哎呀，尤其是你们都想一想啊，他姓叶的要是真那么牛逼的话，他能看上一个瞎子吗？啊，林若曦啊，你说你啊，为了你那点可怜的脸面，竟然编造出这么可笑的事情，你就不怕大家笑掉大牙吗？姐姐，你这又是何必呢？雇人演这么一出，得花不少钱吧？我为他准备的彩礼和表明身份，是为了说明我有足够的能力可以照顾他。至于你，你就是一个出轨背叛若曦的贱人，你有什么资格敢质疑我？我想起你做的那些事情，我就怒火攻心，所以现在立马跪下给他道歉。我凭什么给你跪下呀？还有就凭你一个破演员，在这随便说2句，就想给我盖上什么出轨的帽子，做梦吧你！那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行，那我就给你看看你出轨的证据。好啊，我倒是要看看你能拿出什么狗屁证据。原来江总真的出轨了，这在婚礼现场被当众揭穿，确实有点丢脸啊！你怎么有这个视频啊？你的车是掉进水里了，但是你的行车记录仪内存卡并没有坏。我要拿了这类东西，简直轻而易举。我就是出轨了，怎么了？他林若曦就是个瞎子，我可是被首富看上的人，我前途无量啊！我问你们，换作是你们会娶一个瞎子吗？啊？这话说的也有点道理。谁愿意娶个瞎子？换我也不愿意啊。林若曦，你听到了吧？不是我想出轨啊，是你不争气啊！你是个瞎子嘛！姐姐，你就认了吧，瞎子就是瞎子，再怎么折腾也变不成正常人了。谁告诉你我是个瞎子？
还用别人告诉我吗？啊！来，你们大家都看看，谁看不出来你是个又穷又没用，连生活都不能自理的臭瞎子？那如果我告诉你，我眼睛好了，只是在装瞎呢？装瞎？你要是真不瞎，那你就睁开眼睛给大家看看呀。对，睁开眼看看，是真是假，睁眼看看不就知道啦？对呀，林若曦，你倒是快睁开呀！我倒是真想看看你这瞎了3年的眼睛，到底是怎么忽然就好了呀？啊！好，那你们就睁大你的狗眼看着。我睁眼了，真睁开了，他眼睛真好了。若曦，你的眼睛真的好了。对呀，以前是我瞎了眼，看错了人，以后再也不会了。林若曦，那你眼睛分明能看见，你为什么要骗我你是瞎子呀？哎，亲爱的，这还用说吗？林若曦这个贱人，她肯定是为了博取你的同情，然后还让你照顾她。好你个林若曦，你真是个心机婊啊！装瞎骗我照顾你3年，你的良心他妈的让狗吃了！江浩，先不说我这双眼睛是为救谁而瞎的，你倒不如问问你自己，我眼睛看不见的这3年里，你照顾过我一次没有？反倒是我这个看不见的人，要去到你的住处，摸东摸西的给你洗衣服、做饭、打扫房间。江浩，我问你，你好意思说你照顾我，你还要点脸？你说我没照顾，我就没照顾啊？你有证据吗你？我为你做的一切，客厅的监控都拍下来了，你要看吗？就算你为浩哥哥做过这些，那又怎样呢？都是你一厢情愿的呀，又没有人逼你啊。我本来想收拾完江浩，再来收拾你这个小三，没想到你接二连三的作死，先收拾你也不错。林若曦，我告诉你，在爱情里，不被爱的才是小三。我跟浩哥哥情比金坚，你能拿我怎样？你和这个渣男情比金坚，那他知道你偷偷转移江家资产。浩哥哥，你可不要相信林若曦这个贱人挑拨的话。我们苏家资产雄厚，我犯得着干这种事情吗？没错，林若曦，你少血口喷人了。你家是什么条件？婉晴家又是什么条件？他怎么可能稀罕我这点钱呢？我们苏家怎么可能跟你一样，是个又没势又没钱的废物？脑子里只会想着怎么走歪门邪道是吧？你说我转移江家资产，那证据呢？我当然有证据，只不过我怕我拿出证据。哎呀，林若曦啊，林若曦，我看你是失心疯了，竟然说出这种胡话！哎呀，真是笑死我了！哟，怎么把眼睛闭上了？难道是被我吓得又看不见了吗？我居然没有想到，你胆子居然这么大，竟直接把转移资产的假合同放进了你带着的包包里。你放屁！你这是污蔑，你这是造谣！你干什么？放开！放开！他没有诬陷你，这就是证据。天啊，真有合同！这苏婉晴看着挺乖，居然干这种事儿！冤枉啊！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些文件。浩哥哥，他一定是他，趁我不注意的时候，偷偷把这些文件塞进我包里的。为了诽谤我，什么事情都能干得出来。浩哥哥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都不知道这些文件是从哪里来的。我们叫治安官，让治安官抓他。好，那就报治安官，刚好让治安官的人听一听你是怎么被这个女人耍得团团转的，也正好让真正瞎了眼的人知道你是个什么货色。我不为别的，就为了出口恶气。林若曦，你少在这血口喷人了。我相信婉晴，她家境那么优渥，不可能做这种事情的。就是
你这就是凭空捏造。我苏家什么条件，你什么条件，我犯得着这样吗？我凭空捏造。好，那你敢把账户名叫李武伟的银行卡账户公布出来吗？要是我猜的没错的话，这个就是你转移资产的账户，而这个人就是你的表哥。那只是巧合。这个世界上重名重姓的人多了去了，你不能就凭这个随便污蔑呀！巧合，该账号近3年累计接收资金870万元，和同时期江家不明流失资金份额分毫不差。而且，该账号多次在苏婉晴名下的海外奢侈品店消费，且消费记录和资金到账时间完全吻合，这也是巧合。870万，苏婉晴的胆子也太大了吧！哼，江浩这个傻子被女人耍得团团转，还帮人数钱呢。你不是要报账案官吗？报啊！只要经侦一查，你不是要报账案官吗？报啊！只要经侦一查，就什么都清楚。谁敢欺负我的外甥女？舅舅，您可算来了！我在门外就听到了谁在污蔑我的外甥女啊？是谁这么胆大包天呢？舅舅，就是他们伪造证据污蔑我，您可一定要为我们做主。哼，看来我的身份他们还不知道啊。好啊，我倒想看看你是个什么身份。哦，小子，你可得洗干净耳朵听好了。我就是叶氏分公司副总赵坤，我随便一句话就可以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。我随便一句话就可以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。哎，苏婉晴她舅舅可是真的叶氏高官。对呀，叶晨刚才冒充叶家大少，这下可真撞枪口上了。听见了吗？我舅舅可是叶氏集团的副总，你这个骗子敢冒充叶氏少爷，今天你死定了！哟，哼，还有这种事？哼，没想到啊，居然还有人敢冒充叶家大少。小子，别以为你穿了一身名牌，带了几个破保镖就敢骗过我。我在叶家干了5年。从来没听说过你这号人物，我在叶家干了5年，从来没听说过你这号人物。你这一招，骗骗小姑娘没有问题，想在我面前班门弄斧，简直是可笑至极。就是，我舅舅啊是叶氏集团的高管，你这个骗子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，我看你就是活腻了。我警告你，立刻带着你的保镖滚出宴会厅！再敢污蔑我的外甥女，我让你在这座城市彻底消失！叶氏的高管，他还真是很大的威风啊！可惜你这个身份在我面前嚣张还不够格。我听说江江能有今天，全靠这个赵坤背后撑着。是啊，赵坤以前可是混地下的，去年光分红就赚几个亿。听好了，我舅舅是个了不起的大人。没错，我们晚前有这样的舅舅，怎么可能会挪用我们江氏的资产？林若曦，你现在还有什么话要说啊？了不起的大人物。好，那我倒要看看他有多了不起。通知下去，即刻开除华东分公司副总赵坤，收回他的所有权限，后续追责，按公司规定执行。好的，叶总，立刻执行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敢一个电话就开除我？笑死人了！这骗子真能演啊！喂？什么？这不可能！你真的是叶大少？不然呢？他真是叶家大少？
刚才赵坤那副嘴脸，这下可真惨了。叶总，我错了，我有眼无珠冒犯了你，求求你饶了我吧，叶总，我在叶家起码干了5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，就这么被开除了，我这辈子的努力就全打水漂了。多行不义必自毙，而且现在你该求的人也不应该是我。林小姐，林姑娘，是我有眼无珠冒犯了你，求求你给叶总说句好话，放我吧，我给你可饶了。你还有什么靠山吗？倒不如都叫过来，看看有多少人会被你牵连倒霉。完了，彻底滚出去！别在这碍眼！来人，叶总，叶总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叶总，我不能没有这么过去，叶总，叶总，叶总。叶少，叶大少，都是误会，这肯定都是误会。误会？没有什么误会，我早就说过了，我今天是来帮若曦的。你敢伤害若曦，今天你死定了。叶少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知道错了。从你背叛林若曦，甚至想要下毒害她的时候开始，你就应该想到你会有这样的下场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我不该！凭什么？他一个臭瞎子能拥有这么多东西，还有你这样的大人物给他撑腰，而我就只能跪在这儿。这个世界太不公平了！今天我就弄死你们！放开我！都是他害得我什么都没了，我弄死他！不公平！3年前我救你于火海，瞎了双眼对你不离不弃，你却背着我与苏婉清私会，甚至想置我于死地，这才是真正的不公平。若曦姐，我错了，我不应该贪图江家的钱财，我也不应该破坏你们的感情，你就饶了我吧，我把所有转移的财产我都还给你。你个叛徒！分明是你勾引的我，你还在这出卖我！若曦姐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江浩，这是你的错，是你害死若曦姐，都是你逼我的，都是你逼我的！苏婉清，你的妈！苏婉清，当初是你贪图富贵，主动勾引的我，还蛊惑我陷害林若曦，现在想把所有的责任都推到我身上，你这个贱女人，真他妈恶毒啊！我贪图富贵啊！是你说林若曦瞎了不中用了，早晚要把她弄走。你还说她手里有一大笔保单，说我们弄到手以后就远走高飞。现在你倒打一耙，压这个男人们！你放屁！分明是你每天在我耳朵边3天2头的在那吹耳旁风，不然我能起这个心思吗？你就是个扫把星，全都怪你！你就是个扫把星，全都怪你！你就是个扫把星！你说谁是扫把星？你再动一下，就帮你，就你，害老子成这样！怎么狗咬狗一嘴毛了都？刚才还情侣金坚呢，现在恨不得把对方吞了。这下一点希望都没了。林若曦，你这个贱女人，你想毁了我的一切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我，凡是伤害过若曦的，今天；凡是伤害过若曦的，今天
都得死。我让你得意，我毁不了你的名声，那我就毁了你的脸！你放开！干爹，你怎么来了？快救我！干爹，你怎么来了？干儿子，你们这是怎么回事？干爹，他们两个欺负我和婉晴，你快救救我们吧！凌霄战帅传说有个妹妹，说是今天结婚，敢动我的干儿子，还有我的小侄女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我怎么成了他的小侄女？小侄女，没事吧？我赵烈是奉你哥哥，也就是战帅的命令，特地来为你新婚贺喜。原来是认错人了呀！不过正好给了我报仇的机会。这可是战王啊，有他撑腰，林若曦和叶晨必死无疑。哎呀，赵叔，您可算来了！正是他们仗势欺人，伪造证据来污蔑我，他们还打人。赵叔，您一定要为我们做主啊！小子，胆子不小嘛！我赵烈户的人，你也敢动？只要讨好这位战帅的妹妹，然后在战部的地位就能更上一层。到时候整个战部也得给我几分薄面。他涉嫌谋害他人、转移资产，证据确凿，你可以自行查看。我劝你不要盲目插手。证据，在我战部令牌面前，任何所谓的证据，在我战部令牌面前，任何所谓的证据都不算数。我现在怀疑你们伪造证据，陷害良民，最好立刻滚，要不然我就以妨碍公务的罪名拘了你。叶晨，我干爹可是战王，就算你是叶家的什么大少，但是在战部的权势面前，你那点钱不值一提。幸好当初特意让母亲托关系攀附上赵烈，每年送上巨额孝敬，如今总算派上大用场了。战王在此，还不赶紧跪下道歉！没想到江浩是战王的干儿子，除非是战帅来了，不然天王老子来了都没用。我看啊，你们是不会说，没关系，那就到牢里慢慢说。等等，战部令牌是用来维护正义、保护百姓的，不是让你包庇罪犯、滥用职权的。苏婉晴和江浩的罪行证据确凿，而你却不分青红皂白的抓人，你这么做就不怕毁了战部的百年名声吗？名声？我赵烈说的话就是正义。你这个小丫头片子，毛都还没长齐，也敢教训我？就是，瞎了你的狗眼啊！连我干爹都敢教训。我告诉你们，我的上司是镇国神帅，只要我一句话，别说你们那所谓的证据，就算是江城的天，我也能捅个窟窿。原来是大哥的部下。林若曦，赵叔可是战王，踩死你们就像踩死一只蚂蚁一样简单。现在跪下给我道歉，兴许我还可以让赵叔忍。没错，我干爹啊，只要说一句话，就能让你们叶家在江城彻底消失。叶晨，你不是很牛逼吗？来，把你那个什么江南商会的那个破铁牌子你掏出来，我告诉你，和战部的令牌比起来，他连块烂铁都不如。我劝你啊，还是趁早跪下给我们道歉，省得你啊吃不了兜着走。这是江南商会的正会令牌，整个江城只有叶家持有。持此令者，可以随意调遣江城任意商业资源，
中断任何企业的产业链。你确定要与叶家为敌？什么破令牌，在我眼里一文不值。叶晨啊，都到什么时候了，还敢把这个破铁牌子拿出来？你真以为他能压制得住我的干爹吗？你呀，就是在异想天开。赵叔，别跟他们废话了。你看看到现在，他们还不拿你当回事情。林若曦，你现在立刻下跪道歉，我就让赵叔对你下手轻一点，怎么样？我道歉，你受得起？赵叔，你看看他们，现在死到临头了，还在嚣张。岂有此理！我现在就下令封杀你们叶家、林家，冻结你的所有资产。倒是要看看没了钱你们还怎么嚣张。通知下去，全面封杀叶家、林家，只要跟叶家、林家所合作的企业，一律视为跟战部为敌，后果自负。天啊，他们这是要我死也真的。叶家和林家这下可真完了，战王出手，谁敢反抗？看你真是疯了。我看你们是怕了吧？不过已经晚了，不出3个小时，你们2家将会变成一无所有的穷光蛋。哟，听到没有？你们马上就要变成穷光蛋了，连叶晨啊，他都护不住你。姐姐，你现在就已经要一无所有了，真可怜啊！江南商会在江城立足100年，根基早已深入各行各业，且是凭你一句封杀就可以撼动的，更何况你私自滥用职权，打压民营企业，你就不怕上面追责吗？追责？我保护无辜人民，何错之有？就算是上面问起，我有镇国神帅撑腰，谁也动不了。叶晨啊，在绝对的权势面前，你那些钱还有你的令牌就是垃圾。我劝你现在立马跪下，给我磕3个响头道歉，我考虑一下，求求我干爹饶了你，怎么样啊？浩哥哥，别跟他们废话了，直接让赵叔现场抓了他们，关进大牢里，让他们来人，把他们2个带下去，好好的审问。我怀疑他们背后还有更大的犯罪团伙，说不定还涉及危害国家安全。慢着，赵烈，我原本以为你只是仗势欺人，没想到你还与走私商人勾结，收受巨额贿赂。去年的城南走私案，就是在背后支持他。你以为这些事情能瞒得住？你胡说八道！我身正不怕影子斜，你少在那边血口喷人，用那些无稽之谈混淆视听。这小丫头是怎么回事？竟然知道这些事！我混淆视听？好，我可以随时叫记者和治安官过来，查看你的手机记录，还有银行流水，让他们看看他们所谓的战王到底是什么样的人。不是吧？这要是真的，那不得重大新闻了？谁敢动战王手机呢？放屁！我堂堂正正的战王，怎么可能做出这种事情来？你们竟敢相信一个小丫头片子的话！我干爹肯定不会干这种事儿的，肯定是这个林若曦在这里混淆视听啊！你们千万别被他给骗了！连自己做的事情都不敢承认，这就是所谓的战王吗？我再让你胡说八道，今天非给你教训瞧瞧！你又是谁？给老子滚一边去！我动我林振雄的女儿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林振雄，那个传说中我全国半数的经济命脉，连中央大佬都给几分薄面的神秘富豪。不过，老子背后有镇国神帅撑腰，就算再有钱，他也不敢与战部正面作对。就算是你，也救不了他们。我告诉你，我已经下令封杀这个姓叶，你识相点，赶紧带着女儿快点滚，否则我连……你包庇罪犯，滥用职权，勾结走私商人，这些罪行桩桩件件都证据确凿。你真以为有靖国神帅跟着撑腰就能为所欲为了？我干爹可是战王，背后有镇国神帅。我劝你啊，少在这多管闲事儿，免得你啊
也吃不了兜着走。你们两个涉嫌多项违法犯罪，证据确凿，跟我走一趟，配合经侦部门调查，或许还能从轻处理。林振雄，我给你脸了是不是？这2位是我护着的人，你敢动他们试试看？你一个破经商的，还敢和战部作对？啊，反了你了！等会儿神帅来了，没你们好果子吃。我现在就打电话给神帅，让他评评理，看看是不是你在藐视战部的权威，还有破坏我们军民的关系。喂，神帅，我是赵烈，我在腾龙酒店发生了点事情，要动我负责的人，而且还诬陷我收受贿赂、勾结走私。爸，赵烈与不法商人勾结的银行卡流水、通话录音，还有他包庇江浩、挪用公款的信件，我这里都有充分的证据。赵烈，你可知罪？知罪？我有做错任何事情吗？你们所谓的证据，不过就是他在胡说八道来陷害我。我告诉你，神帅是非常器重的，他是不会相信你们4人所说的鬼话。你还在这里执迷不悟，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我劝你啊，早点去自首。林振雄，我知道你，江城首富嘛，你是不是要用钱来压我们战部的人？不是压，是讲理。你滥用职权，该停了。停我就凭你？我告诉你，我赵烈在战部20年，神帅最器重的人就是我，你动我试试看。干爹，他肯定就在这装腔作势呢，他那女儿就装瞎骗我，他也不是什么好玩意儿。赵叔，他们一家人全都是骗子。林振雄，不要说我不给你面子，现在立刻带走你的女儿，还有这个姓叶的，否则怎样？你还能调动战部的人来抓我们不成？喂，我是战王，马上调一队人来到腾龙酒店，这里有人公然违抗战部，还有涉嫌危害国家安全，对，全部都控制起来。看到没有？这才叫做权势。等到我的人来了，你们伪造证据、污蔑战部将领的罪名，一个都别想跑。伯父，需不需要我联系江南商会，或者我去联系北京那边？不急，让他叫人。首长，特勤1队，奉命赶到，请指示。把他们这3个人，林振雄、林若曦还有叶晨，以涉嫌危害国家、伪造证书、污蔑正部将领的罪名，给我抓起来！以伪造证书、污蔑正部将领的罪名，给我抓起来，严密关押。是。等一下，赵战王，你带来的人似乎不太对呀。死到临头，你还想玩什么花样？别理他，抓人！这位战士，你的风纪领好像没有拉上吧？还有你的作战靴携带技法是民用户外鞋的欧式交叉结，而战部标配的作战靴要求快速系法，鞋带头也必须塞进两侧的袜套内。你的不仅没塞，还打了个蝴蝶结。最重要的是，战部军用器械的编号规则，自5年前改革以后，一律以战字开头，后接8位数字。而你们这分明是安顿国际安保公司，江城最大的私人安保公司。天哪！战王竟用私人保镖冒充战部士兵！闭嘴！全部都给我闭嘴！拍下来，快拍下来！战王雇人冒充战部士兵！赵烈伪造军令，调用社会人员冒充现役军人，企图非法囚禁公民，这些罪名够你在军事法庭上好好喝上一壶。把他们全部都给我抓起来！出了事情我负责。赵烈，你要拿下谁啊？神帅，你怎么亲自来了？这种小事情属下自己来就。神帅，你怎么亲自来了？这些小事情属下自己来就好了。就是他们这几个伪造证据，而且还诬陷我跟我干儿子，甚至
还威胁到国家的安全。我现在就马上叫人把他们抓起来，就不劳神帅费心了。你干儿子？神帅，我就是我干爹，我是江浩，我们都是被冤枉的。神帅，您可一定要为我们做主啊！小西，你没事吧？小西，神帅叫他小西，他跟神帅什么关系啊？大哥，你要是再不来的话，你小妹啊就要被这位战王以危害国家安全的名义抓走了。大哥，李若曦是神帅的妹妹。天啊，那赵烈刚才完了，赵烈彻底完了。大哥，他是这位我妹妹林若曦，你刚刚说要带走她，误会。神帅，天大的误会呀！属下并不知道她是你的妹妹，这都是他讲的。对，还有苏婉清，这2个小人蒙蔽了我，我就是听了他们的话，他们说什么我干儿子还有小侄女受欺负，所以我才不是冤枉，不是你主动说要保我的吗？你说你想讨好战帅的妹妹，所以你才来的。跟我没有关系啊，都是江浩，是他勾引我，是他想要害死林若曦，我什么都不知道啊！战部监察令赵烈涉嫌滥用职权、包庇亲属，违法犯罪，与不法商人存在利益输送，生活作风严重腐化，即刻起解除一切职务，移交军事法庭审查。神帅，求你饶我一次，看在我这么多年在你手下工作的份上，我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！求你饶了我。跟我共事，你也配？方才你准备调用战部资源带走我妹妹的时候，可又何曾念及过半分袍泽之情呢？来，带走！不！神帅，饶了我！神帅，救命啊！刚刚还那么嚣张的战王，转眼就成了阶下囚了。活该！谁让他不长眼，惹到神帅妹妹的头上？小西，那这2条狗，你准备怎么处置？他们俩欠我的不只是感情债，我要他俩。若曦，我真知道错了，你看在咱们3年的情分上，原谅我一次，好不好？都怪这个贱人，都是他的错呀！我是爱你的呀，求你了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，求你了，你就原谅我吧。呸！现在知道求饶了，刚刚不还挺嚣张的吗？这种男人真是无耻到极点！放手！我就不放，我真知道错了。只要你能原谅我，我以后当牛做马的报答你，我把家所有都给你，你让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。江浩，你要不要脸？明明是你自己主动勾引我的，你还说林若曦瞎了，早晚要甩了他的。江浩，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？出了这种事情就往我身上推手掌！滚一边去！要不是你逼我能害若曦吗？若曦，你看看，我都打他了，我真知道错了。若曦，都是他勾引我的，我是真的爱你的，求你原谅我。真让我可惜。3年前你选择背叛我的时候，3年间你与他厮混的时候，你们俩昨晚密谋要毒死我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觉得自己错了？现在东窗事发，你把责任都推给他。若曦，我就是一时糊涂，鬼迷心窍了，我求你了。你的爱就是出轨、欺骗、谋害，这样的爱我要不起。江浩，省省吧，你的表演到此为止了。带走。我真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一次好不好？江浩，你不是人，我怎么也不会放过你的！滚吧你！叶晨，是吧？是，我是叶晨。大哥，初次见面。我听说过你，叶家的小子。江南商会那枚令牌还在你手上？在，此令是江南商会的镇宝，见此令如见会长，可随意调动江城乃至江南7省的任意商业资源。还算有点担当。刚刚那种情况，居然没有想着自己先跑。大哥，你就别说阿成了，他刚刚一直维护我呢。老大，就别吓你妹夫了。今天这场求福宴，
还算是圆满。只不过啊，这是我那一订单。爸，这都……我天，这林家也太深不可测了。女儿是首富千金，哥哥是镇国神帅，那叶家也不简单呐，能有江南商会的令牌。听说持有此令，能在江城的商界呼风唤雨，连市政规划都能插上话。江浩真是有眼无珠，放着这样的珍珠不要，去捡榆木。诸位，今日让各位见笑了。小女的婚宴虽说有些波折，但好在良人如期而至。既然新郎新娘都在，宾客也未散，我建议将这场未完成的婚礼继续下去。诸位意下如何？好，继续。各位尊敬的来宾，让我们再次以最热烈的掌声，祝福这对经历考验、终成眷属的新人叶晨先生与林若曦小姐。祝福这对经历考验、终成眷属的新人叶晨先生与林若曦小姐。小妹，这是给你的贺礼，30万铁骑，永远是你的后盾。爸爸的礼物，全球最顶级的100处房产，以及凌氏集团20%股份，爸爸都算到你名下了。叶晨先生，你是否愿意娶林若曦小姐为妻？无论贫穷富有、健康疾病，都爱她，忠于她，直至生命尽头。我愿意。早在15年前，我落水被他救起的那一刻开始，我的命和心早就都已经属于他了。林若曦小姐，你是否愿意嫁叶晨先生为妻？无论贫穷富有、健康疾病，都爱他，支持他，直至生命尽头。我愿意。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是一个人了。